新开始要带您关心到，在新北市的街头凌晨是惊传枪响，一名男子违规停车遭警方的盘查，不但是猛踩油门拒检逃逸，还开车冲撞警用机车，民警当场连开两枪，嫌犯还是逃了5公里之后把车子丢下，三度转乘计程车逃亡。不过警方早就掌握行踪，在3小时之内成功的逮到人。加车！加车！冲撞警车，警方开枪还击。车被击中轮胎，还是拼命逃窜。几分钟前，杜姓男子在芦洲民族路违规停车，警方盘查时，一开始还很正常。你是在跟留上？你先多少钱？你先多少钱？身份证，身份证，身份证，你卖催油，你卖催油。嫌犯脱序猛冲。警察在三重楼门路拦下他，前后包抄男子撞警车，被开两枪击破轮胎，紧接着展开大逃亡，爆胎的车硬开了5.5公里，先在五权一路弃车逃逸，接着掩盖行踪，连续转了3辆计程车，搭到三河路四段找朋友，再搭到自强街，再转搭到河边北街，警方锁定行踪，3个小时之内将他逮捕到案，涉及2发，并通报拦截围捕，后续成立专案小组。杜姓嫌犯有妨害秩序、妨害自由跟毒品前科，日前被拦的时候车上还搜出过枪支，落网之后杜姓嫌犯狡辩说，以为穿着制服的警察是仇家才会冲撞，警方也将循线追查是否涉及其他重大刑案，杜姓嫌犯才会心虚想跑。记者刘慈、曾宗林、陈维淳，新北市报道。